我那赌啊，正赌啊。啊。吃饭会让我吃不下去。我会想到那个大哥，我会想到那个血肉模糊啊。对啊，就是教训他嘛。想到这个，我想到成吉思汗的。我上次去那个台中啊，一个少年啊行过来，讲，靠呀，我就在那报我向跑过来，啊不知道干嘛，我哎先生，啊什么事吗？我吓一跳，你认识那个，你知道那个成吉思汗吗？对他可能是要讲成吉思汗那个建筑嘛，可能要来推荐。我知道啊，我都刚回来的。对，我马上跟他回我，务必的呀，元太祖是吧？他就傻眼了。他傻眼。然后他就说好，不好意思，不想回答你了，我走了。那个馆长你知道吗？那个馆长。他们历史很好哎。笑死了。太好笑了。这里下面。对啊，我先过来。我先下面。他说他的邻居睁眼说瞎话，还蛮乖的。他说他的小孩蛮乖的。对啊。来，这个的加了。我讲你那是我包的拢有做什么？有人开，有人开。被疯狂的喜欢也可怕。